大群山寨，我还没斩首，走。 霹雳手成坤遭到张无忌追杀，从杨不悔的房间逃进了明教密道。张无忌追寻到此，在婢女小昭的带领下，同样来到了明教密道。可很快，张无忌发现了异样：小昭竟然一直在伪装。哎，你怎么背不驼了？腿也不瘸了。我的驼背瘸脚啊，是装的，配被老爷和小姐。怪不得你说，天下女子都爱骗人。正所谓吃一堑长一智，张无忌被朱九真欺骗过一次，心中有了不小的阴影。言归正传。 张无忌和小昭推开一扇石门，在密室之中发现了大量的炸药。张无忌猜测这是陈坤的手笔，想要引爆炸药毁了光明顶。随即，张无忌运起九阳神功，拔掉了所有炸药的引信，让陈坤的阴谋胎死腹中。与此同时，不远处的陈坤将大量的火药沿着密道往出口盗取，他要在出口处点燃火药，继而引爆密室中的炸药，孤注一掷提前炸毁光明顶。可陈坤不知道的是，张无忌和小昭追了进来。 不仅破坏了炸药的引信，还发现了地上的火药。张无忌再次运起九阳神功，澎湃的掌力激射而出，将地上的火药吹得干干净净。虽不能将所有的人一网打尽，我也要先破掉光明顶。陈坤从出口处点燃了火药，快速向着密道内燃烧。张无忌和小昭追了出来，刚好见到了燃烧的火药。你看，人家已经点燃引信了，你退后。 我们走。张无忌两人继续朝着出口前进，而陈坤已然察觉密道内有高手，心中恨的是牙痒痒。走进密道要杀了破坏自己计划之人，张无忌两人快到出口的时候，猛地听见了轰隆声，视线中出现了一块圆形的巨石。张无忌见状，脸色大变，拉着小昭往密道内逃去。巨石以极快的速度追向两人，两人经过九死一生，方才避免被砸成了肉酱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 陈坤推动第二颗巨石，巨石顺势而下砸向第一颗巨石，成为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千钧一发之刻，张无忌运起九阳神功，打向身后的石壁，石壁缓缓升起，露出隐藏的通道。张无忌和小昭欣喜若狂，进入通道之中逃过一劫。既然你葬身明教圣地，还有一个小女子相伴，你可以瞑目了。 陈坤以为张无忌必死无疑，得意的离开了密道，而张无忌经此一劫，又发现了小昭身上的不妥。你的脸，哎呀，我的假脸掉了。原来你这么美啊！那你为什么要装了一副歪脸，驼背跟跛脚的怪样子？小昭乔装来到光明顶，本就是另有目的，因此并未回答张无忌的疑问。两人来到通道的尽头，发现是明教的兵器室。张无忌见小昭被铁链锁住，走动起来极不方便，随即抽出一柄长刀，要替小昭砍掉铁链。可令张无忌没有想到的是，小昭脚上的铁链材质特殊，两刀下去毫无作用。张无忌又运起九阳神功，使劲拉扯，却依旧奈何不了这诡异的铁链。别试了，这条链子是打不开的。好，如果咱们出得去啊，我要不回妹妹，帮你开锁铁链。 张无忌许下的承诺，让小昭心中感到暖暖的。他看向一旁的石壁，又发现了一扇石门。或许石门之后另有出路。张无忌认为言之有理，拿起陈坤留下的炸药，准备用炸药炸开石门。炸药的威力没有让张无忌失望，牢不可破的石门被炸出了缝隙。张无忌用力推开石门，见到了一具盘坐在地的枯骨。脑海中响起陈坤所言：张无忌猜测这具枯骨定然就是明教教主杨顶天。两人在杨顶天的身上。 发现了一张白色的羊皮，恭喜公子，这是明教武功的无上心法。不会吧，这只是一块普通的羊皮啊。